Thank <thud> you. 苏年前我记得我昨天是在沙发上睡着的呀，为什么一醒过来就在卧室里了？哎，谢谢。 怪不得你要把芦荟放在厨房呢，你总是这样弄伤自己吧？你昨晚没睡好呀、啊？你还吃饭吗？嗯,嗯，你你确定？ 这个吃了之后不会出人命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虽然你的学校牌子很大，绩点也很高，但是我们这个实习职位还是需要有金融分析基础的学生。 我明白，还是谢谢你们给我这次面试的机会。小英，你快点，我鼓都要被泡汤了。什么流年不利啊？主唱跑了，排练室还被泡了，我看全都要泡汤了。主唱回来了，之前对不住各位了。你们要是不嫌弃的话，我能回来接着唱吗？ 有总比没有强。 不好意思啊，主任，我起麻疹了，这几天没来得及请假。生病了，严重吗？啊，不严重，不严重，休息几天就好了。那就好，你好好休息。学校这两天就放假了，没什么事儿，你年后再来就行。好嘞，那年后见。嗯 <coughs> 苏念青，建你过年怎么过呀？不会是一个人吧？我不是一个人。喂，咋了？天，这么大的工程吗？啊，没事，麻疹而已。哎呀，休息两天就好了。呃，我找人问问吧。 你等我消息、啊。嗯，我先挂了。嗯。啊，喂，西姐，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有个事儿，我想找你帮个忙。我朋友的排练室被水给淹了，你能不能帮个忙？啊？